啥子小肠来吃了。先把这个的油皮给它撕了，要点面粉。你把下边个汁儿等一下，洗洗的。好。还得去，它再脱了，要个卤起下再切到。焯下水，加点料酒、姜片。点泡姜、泡块椒，大蒜，泡姜、泡块椒，好油，放一勺豆瓣儿，炒起。加一点料汁儿，加点水去焖会儿。加点青胡椒，加点料汁儿。焖小肠，颜色真的好看，红彤彤的。切的花花儿。还是可以。今天的鱼嘛比昨天还大。昨天哭到腿上腿花儿。那面儿做好了。挺好，而且肉松了，也散散的。俺包子我也拧紧就要的。就是，他觉得鱼有点很泡的。